刹车卡钳异响究竟应该怎么样去解决？具体的异响声音，我们来看这个视频。兄弟们，你们的电动车是不是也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很多兄弟啊，第一时间想到的方案就是换一个刹车皮，或者换一个刹车盘，或者再去换一个卡钳。但是到最后，可能当时是解决了问题，可能再过个半个月之后，又会出现这种问题，不可能到时候再去换一个刹车皮吧？今天我就通过这么一个视频，教大家怎么样去解决这么一个小问题。其实这个问题啊，很多的老师傅都很头疼。来吧，今天我教你。你换了刹车皮之后，特别是我们威萨的刹车皮啊，里面的重金属的一些含量就比较重。当然啊，它的刹车效果、性能那些是非常的 YYDS， 但是难免会出现一点点的小异响。不管任何的刹车皮都会有异响。来吧，最简单、最直接的方式 ，WD-40，号称啊男人的香水，它的作用啊，消除摩擦的噪音，排除金属湿气，防锈清洁，然后各种问题啊。如果电动车出现这种什么刺耳的声音，一般的话就几个原因。第一个啊，就是我这边给他说的，居中、刹车盘、刹车皮都有可能。来吧，先教大家怎么样去用这个 WD-40，怎么样去解决这个异响。当然啊，我这两个车现在目前是没有异响的，只是给大家实际的去操作一下，好吧？我朋友昨天的车就是刹车异响特别的难听，但是我给他解决了，待会儿给大家上截图，我会把那个昨天修复好这个刹车卡钳的那个视频给你们放到视频的结尾，你们去听一下，还有没有什么刺耳的声音？其实这个东西使用起来非常简单，就是这儿啊这个地方，拿着我们的 WD-40啊去喷一下，就这么简单。喷一下那个卡钳盘，多喷一点。其实有异响的话，也有可能是卡钳上面漏油啊那些啊，很多可能。就这样喷一下。如果你有大脚架的话，那么就把它撑起来。然后的话，咱们现在开机，赛格黑50的啊 NFC， 空转一下啊，空转一下。现在就只有飞机音啊，没有任何的异响。空转那么几下，让这个油看见没有，全是黑色的，这个油全是黑色的，就是说白了，洗一下卡钳，洗一下盘，洗一下刹车皮。当你落地之后去实测的话，你会发现它的这个刹车性能效果，因为上面有油嘛，就差了很多。来，拿一个盆啊，洗洁精。挤上这么几磅，洗洁精的作用的话，就是洗去刚刚的那个油啊 ，WD-40的油。来，就这样，非常的简单啊。看一下，好脏。卡钳里面也要洗一下，刹车皮里面。就这么简单，然后再转一下，现在捏的手感就感觉比刚刚的刹车效果稍微好一点点了啊。反复的去操作，去多洗几次，它的刹车性能就回来了，而且解决了你的异响。不知道兄弟们能不能听见啊？现在的飞机声效果就比较大了。再洗最后一次。OK 啊，兄弟们，不管你的电动车是出现了什么刺耳啊，或者就是低速的时候那种嗡嗡的声音啊，都能通过这个方法去解决，就是 WD-40。我的橱窗的话也有啊，可以自己去看一下。现在的话，给大家上昨天修复卡钳的一个实测。这个效果你们还满意吗？记得点赞，拜拜。